弟兄姐妹平安，请让我们安静心，让我们跟随神的话语，开始今天的主日崇拜。宣召，请听上帝的话语。他若求告我，我就应允他；他在急难中，我要与他同在。我要搭救他，使他尊贵。我要使他主享长寿，将我的救恩显明给他。让我们双手合十来祷告。亲爱的主，我们要尽心、尽性、尽意、尽力地爱你，我们的上帝。让我们以你的真理喂养我们的心灵，让你的美丽洁净我们的想象力，让你的爱敞开我们的心门，让我们为你的使命献上我们的意志。让我们日日勤读圣经，让你的话语成为我们一生的帮助。让我们常常祷告，因为我们知道，无论我们身处何处，你都看顾着我们，陪伴着我们，我们的帮助都从你而来。我们也谢谢你拣选我们成为你的孩子，在我们的一生一世都要在你的恩典中度过。也恳求你帮助我们敞开我们的心，我们的耳，在今天的敬拜中聆听你所要告诉我们的恩典。谢谢你，孩子祷告是奉靠主耶稣基督之名求，阿们。会众请站立，那我们用诗歌来赞美敬拜我们的神。请依然站立，让我们用使徒信经来宣告我们的信仰。我信上帝全能的父，创造天地的主。我信我主耶稣基督，上帝的独生子，因圣灵感应，由童贞女玛利亚所生，在本丢比拉多手下受难，被钉于十字架受死，埋葬，降在阴间，
第3天从死人中复活升天，坐在全能父上帝的右边，将来必从那里降临审判活人死人。我信圣灵，我信圣而公之教会，我信圣徒相通，我信罪得赦免，我信身体复活，我信永生。阿们。荣耀颂。请坐。今天的起应文在诗篇32篇，诗篇32篇，旧约563页，旧约563页。由我来诵读上半节，会众诵读下半节。得赦免其过、遮盖其罪的，凡心里没有诡诈，耶和华不算为有罪的。我闭口不认罪的时候，黑夜白日，你的手在我身上沉重。我向你陈明我的罪，不隐瞒我的恶。为此，凡虔诚人都当趁你可以寻找的时候祷告你。你是我藏身之处。我要教导你，指示你当行的路。你不可像那无知的骡马，必用脚环辔头勒住它。恶人必多受苦楚。一起来。你们义人应当靠耶和华欢喜快乐，你们心里正直的人都当欢呼。让我们双手合十来恭祷，为中东国家叙利亚来祷告，为他们地震的震灾后的重建，也让基督的信仰能进入他们的生活文化中。让他们国家百姓能够更认识基督信仰，为此来祷告。我们也为台湾卫理公会南教区祷告，小港区卫理堂的林大圣牧师，为他们教会奉献充足，教会在当地更加得人，传道同工的身心健康祷告。我们也为台湾行政首长及各级的官员祷告，求上帝赐以智慧、聪明给执政掌权者，赐福给台湾人民。也为台湾儿童及青少年能受到完善的知识教育及美好的品格教育造就来祷告。我们也为台湾第一线的防疫工作的医护人员、军警人员祷告。愿主赐福他们平安，工作顺利。让我们用主祷文来宣告我们的信仰。
我们在天上的父，愿人都尊你的名为圣，愿你的国降临，愿你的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我们日用的饮食，今日赐给我们，免我们的债，如同我们免了人的债，不叫我们遇见试探，救我们脱离凶恶。因为国度、权柄、荣耀，全是你的，直到永远。阿们。圣道理。今天的经课在创世纪2章15至17节，及创世纪3章1至7节，还有罗马书5章12至19节。我们由迪华姐妹来诵读。第一处经文在创世纪2章15到17，及创世纪3章1到7节，在教会圣经的第2页。创世纪2章15节，耶和华上帝将那人安置在伊甸园，使他修理看守。耶和华上帝吩咐他说：园中各样树上的果子，你可以随意吃，只是分别善恶树上的果子，你不可以吃，因为你吃的日子必定死。3章1到7节，耶和华上帝所造的，唯有蛇比田野一切的活物更狡猾。蛇对女人说：上帝岂是真说，不许你们吃园中所有树上的果子吗？女人对蛇说：园中树上的果子我们可以吃，唯有园当中那棵树上的果子，上帝曾说你们不可以吃，也不可以摸，免得你们死。蛇对女人说：你们不一定死，因为上帝知道你们吃的日子眼睛就明亮了，你们便如上帝能知道善恶。于是女人看见那棵树的果子好做食物，也悦人的眼目，也是好喜爱的，能使人有智慧，就摘下果子来吃，又给她的丈夫，她的丈夫也吃了，他们2人的眼睛就明亮了，才知道自己是赤身露体，便拿无花果树的叶子为自己编做裙子。第2处经文在罗马书5章12节到19节。在教会圣经的新约的214页，罗马书5章12到19节，这就是如罪是从一个人入了世界，又是从罪来的，于是死就临到众人，因为众人都犯了罪。没有律法之先，罪已经在世上，但没有律法，罪也不算罪。然而从亚当到摩西，死就做了王，连那些不与亚当犯一样罪过的，也都在他的权下。亚当仍是那以后要来的之人的预像，只是过犯不如恩赐。若因一人的过犯，众人都死了，何况上帝的恩典与那因耶稣基督一人恩典中的赏赐，岂不更加倍的临到众人吗？因一人犯罪就定罪，也不如恩赐。原来审判是由一人而定罪，恩赐乃是由许多过犯而称义。若因一人的过犯死了，就因这一人做了王，何况那些受洪恩又蒙所赐的之义呢？岂不更要因耶稣基督一人在生命中做王吗？如此来说，因一人的过犯，众人都被定罪；照样，因一人的义行，众人也都被称义得生命了。因一人的悖逆，众人成为了罪人；照样，因一人的顺从，众人也成为义了。以上是上帝的圣训。
今天的正道经文在约翰福音20章1至9节，约翰福音21章1至7节，新约的126、127页，由我来攻读。约翰福音20章1至9节。7日的第1日清晨，天还黑的时候，抹大拉的玛利亚来到坟墓那里，看见石头从坟墓挪开了，就跑来见西门彼得和耶稣所爱的那个门徒，对他们说：“有人把主从坟墓里挪了去，我们不知道放在哪里。”彼得和那门徒就出来，往坟墓那里去，两人同跑。那门徒比彼得跑得更快，先到了坟墓，低头往里看，就见细麻布还放在那里，只是没有进去。西门彼得随后也到了，进坟墓里去，就看见细麻布还放在那里，又看见耶稣的裹头巾没有和细麻布放在一处，是另在一处卷着。先到坟墓的那个门徒也进去了，看见了就信了，因为他们还不明白圣经的意思，就是耶稣必要从死里复活。这些事以后，耶稣在提比里亚的海边又向门徒显现，他怎样显现，记在下面。有西门彼得和称为迪图马的多马，并加利利的迦拿人拿但业，还有西比泰的2个儿子，又有2个门徒都在一处。西门彼得对他们说：“我打鱼去。”他们说：“我们也跟你同去。”他们就出去，上了船。那一夜并没有打着什么。天将亮的时候，耶稣站在岸上，门徒皆不知道是耶稣。耶稣就对他们说：“小子们，你们有吃的没有啊？”他们回答说：“没有。”耶稣说：“你们把网撒在船的右边，就必得着了。”他们便撒下网去，竟拉不上来，因为鱼甚多。耶稣所爱的那个门徒对彼得说：“是主。”那时西门彼得赤着身子，一听是主，就束上一件外衣，跳在海里。诗班献诗，神并无应许。
以下的时间，我们交由冯嘉熙宣教士来为我们证道、传讲神的话语。今天证道的主题是“就近主的人”。弟兄姐妹平安，感谢弟兄姐妹还有蔡牧师的邀请哈，今天能够跟各位在这里一起做礼拜。我今天要分享的题目哈，就是就近主的人哈。那我稍微请帮忙放那个 PPT。好，那这个复活节也快到了哈，所以这段经文也可以帮助我们这个预备我们的心来过这个复活节啊。我首先这个介绍一下自己。OK， 好，这个是我们台湾版的世界地图比较特别就是，我很喜欢这个地图，主要是因为我们有一个强大的台湾可以容得下2颗星星那上面这个地图上面如果大家仔细来数是有8颗星星，有8颗那先后的次序，第一颗是黑色，然后呢红、橙、黄、绿、蓝、紫、白那总共有8颗星星那8颗星星其实都是我在那边住过的地方不是去旅游是住在那边那第一颗黑色的星星是我出生的地方那我是在越南出生的那在我9岁的时候因为那个越战变得越来越白热化所以我的祖父祖母、我的爸爸妈妈就带着我哥哥还有我妹妹，就这个逃难到香港就到了第2颗星星这个红色的星星。我在香港呢刚刚也有香港的会友我在香港其实这个住了差不多11年从小学开始念完小学，念国中，念高中高中毕业然后高中毕业，我就一个人来到台湾这个读书就去到台湾第3颗星星橙色的星星那我是念台湾大学的牙医系在台北我在那边从1980年到1986年，在我大学第2年的时候我就信了耶稣从那个时候开始我就在卫理公会的台北卫理堂聚会一直到现在我大学毕业以后1986年我就这个决定就到南部来服务所以我就到了第4颗星星就去到屏东我在屏东也差不多是前后住了差不多10年11年
我在屏东基督教医院工作，啊，在这个医院就这个住院医师，一直到这个到了第4年啊，那完成了我的一个专业训练以后，神呼召我就我就辞掉医院的工作，就去念神学院啊。那我念神学院不是在台湾，我是在国外，我是在那个炸一颗星星啊，绿色的星星，在澳洲啊，澳洲的底下，大陆的底下其实有一个小岛，其实也不小了哈，是台湾的2倍啊，是叫塔斯马尼亚啊，在那边念了2年的神学院。念完以后这个我就加入了一个差会啊，是威克里夫翻译会，一直到现在啊，所以我从1993年就加入了威克里夫翻译会啊。那加入这个翻译会之前呢，我们需要做这个职前的训练啊，所以我就去到第6颗星星啊，就是新加坡那边差不多有1年的职前训练啊，是练一个完全跟医学没有关系的东西啊，练语言学、圣经翻译的这部分啊。那练完以后呢，我就去到这个妈妈说饭没有吃完就会去的地方啊，就在非洲在非洲差不多前后差不多有11年的时间，当中有2年的时间我是在地中海的一个小岛上面那个小岛其实在圣经里面有记载就是那个马耳他保罗曾经他的船所坐的船曾经在那边沉的在那个使徒行传28章那边有提到这个岛那我今天要分享的那个题目其实是我在这个去到一个比较不一样的环境的时候所能够体会出来的这个对这个经文的这个了解这个是我去的那个国家突尼西亚那个这个照片大概已经是有超过10年了那个时候我还在那里就是做圣经翻译的工作。那各位看到后面的是一个很大的一个神庙那2000年前这个罗马帝国它曾经统治到北非，它的版图那突尼西亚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地方那这个罗马帝国的人民去到那个地方，他们都会建这个神庙那那个现在过了2000年那个屋顶已经不见了只剩下那个很大的一个石柱这个石柱很大的，2个人都抱不起来的那突尼西亚是非常特别的，它有3个一神宗教都曾经在突尼西亚写过历史那当然第一个就是基督教那个迦太基那各位手上的圣经这个66卷书其实是在突尼西亚迦太基一个很重要的会议所决定的是在主后395年那时候他们有一个很大的一个会议在突尼西亚在那个迦太基决定了这66卷书就是圣经里面的正经所以基督教曾经在突尼西亚留下了这个一个历史。然后呢，这边也是一个回教非常重要的一个地方那我们知道这个回教其实它有4个很重要的圣城第一个是麦加第2个是麦地那，第3个是耶路撒冷，第4个就是这里就是开罗安那他们相信如果来开罗安这个朝拜7次的话，就等于去了这个麦加1次他们有这种的传说这种说法所以回教其实在这个北非其实是也这个影响的非常大那另外在这个突尼西亚旁边有一个小小的一个小岛叫 Djerba这个 Djerba 这个小岛上面有一间犹太人的会堂就是整个非洲最古老的一个犹太人的会堂那每年的这个差不多在复活节、受难节那段时间，就是他们的普尔日如果你们练那个以斯帖记的话，就知道他们有这个普尔日。普尔日的那个时候呢，很多世界不同的国家的那个犹太人都会来到这个会堂那边朝拜的所以在突尼西亚是留下了基督教、犹太教当然还有这个回教这个很多的历史在里面。好，
今天我们所要分享的一段经文啊，不好意思啊，这个字比较小啊，不过刚刚大家已经念过了啊。那这段的经文啊，在我们的这个复活节通常都会被念到啊。那我也念了很多次啊。不过有一个地方呢，实际上是到了我后来做圣经翻译的时候，我才注意到。哦，那在当中哈，他提到啊，就是一个部分，红色那边把它标示出来啊。那这段经文的大概的内容，刚刚有提过啊，刚刚有念过啊。那到了这个第8节的时候啊，约翰看见就信了。这段的经文啊，我有一个问题，问一下大家，到底约翰信了什么？大家想一想，到底约翰信了什么？耶稣怎么样？啊，没有，他进到墓里面，然后看到这景况，然后他就信了。复活，你怎么那么厉害？你怎么知道他复活了？他为什么？那为什么彼得跟约翰都看到嘛？为什么只有约翰看到他就信了？那彼得呢？为什么不说2个人他们看到了，他们2个都信了？为什么只有约翰信？这个是一个问题。那不同的语言哈，其实他们有不同的特性。我们中文哈，我们可以说我信了，它是一个不及物动词，可以。但是有一些的语言呢，你不能够，你一定要说你信什么，它是一个及物动词，你一定要讲他信什么。所以在这个问题在翻译的时候一定要解决，他到底信什么？你讲对了，没有错。约翰是信了耶稣复活，但是他为什么会相信？那彼得也看到，为什么他没有相信呢？这个是一个问题啊。我讲了哈，就是有2种可能啊。第一个，他相信耶稣的身体不见了，这很自然嘛，对不对？因为前面这些妇女去到那个坟墓里面，然后看到那个坟墓是空的，他当然相信之前的妇女跟他说耶稣的身体不见了，是吗？对不对？我以前我也觉得他相信的是耶稣的身体不见了，因为第9节就接下来说了，因为他们还不明白啊，圣经里面所说的，他必须说死里复活了，是不是？第9节啊，你既然不相信他是复活了，你就当然相信他是不见嘛，很自然嘛，对不对？不过你相信你觉得约翰是相信他的身体不见了，有2个问题要解决。第一个，这个是理由了就是他有2个就是说第一个这个前面有妇女说过他不见了然后呢第9节也说因为这个不少的圣经的意思然后耶稣必从死里复活所以呢这个理由呢，我以前我就觉得他们相信耶稣的身体不见了，尸体这个他的身体不见但是如果采取这种方式的话，有2个问题啊。第一个，为什么只有约翰相信，那彼得呢？这个第一个，彼得也看见了，对不对？第二个呢，其实你发现这2个人接收到那个消息，妇女所报告的那个消息，他们赶快跑到这个坟墓那边。可能约翰他比较年轻啊，他平常也有运动，所以他走得比较快，他先到了那边，其实他已经看到了这个看到这个坟墓里面这些裹尸布耶稣的确没有在那边呢为什么他第5节已经看到了，到了第8节才说看见才信呢？所以如果说约翰是相信
耶稣的身体不见了，他没有办法去解决这两个问题。那另外一个可能就是刚刚姐妹所说的，耶稣复活了。那我们如果在念其他的福类福音啊，特别是路加福音啊，这个他也有记载啊，这个耶稣复活的这个情况啊。当时呢，的确啊，这些的妇女去到那个坟墓里面，然后呢，这个天使告诉他耶稣已经复活了啊。所以呢，这些的妇女其实跟约翰跟彼得有提到这个天使所讲的话，对他们讲的话。那他把这些话告诉了彼得跟约翰，约翰他们去到那边，然后进到那个坟墓里面。但是呢，约翰首先他相信耶稣是复活了。这个在这个第8节跟第9节，在这个圣经原文里面它有一个连接词这个连接词这个看一下OK， 这个先后次序不一样没关系那3个不同的这个中文的译本有不同的处理的方式那我们先去看看和合本和合本就是我们刚念的那个经文。这个连接词呢，它就是把它翻译成为因为那的确有时候这个连接词呢是可以翻作因为那不过呢很特别这个新标点和合本呢，它把这个第9节把它刮糊起来表示说这个经文是很特别的，它有可能是不在原文里面，是后来抄写的人稍微加上那个注释解释他们的相信不是因为明白圣经，他们的相信是因为妇女告诉他们耶稣复活了，不是从圣经里面去明白所以呢他特别因为刮胡把它刮起来。然后这个吕正中译本他处理的比较彻底，他把第9节从内文里面把它拿出来放到那个注解那边去，表示说这一节的经文呢事实上是后来做这个解释抄写的人加上去的然后这个现代中文译本另外一个处理的方式，他不把这个连接词把它翻译起来同时呢他也把它挂糊起来是这样3种不同的处理方式。所以这段的经文呢事实上是比较特别的。好，那我现在把这个谜底解开其实有一个比较关键的这个一些经文是在这里，就是应该是第8节是不是看一下，这个是第几的经文？现在我的眼睛不是那么好第8节嘛对，那又看见耶稣的裹头巾没有和细麻布放在一处，乃是放在一处卷着那我们先把这一节的经文记起来，我等一下再解释那我稍微介绍一下这个突尼西亚。我住在北非那这个地区其实这个国家的范围也涵盖了这个一部分撒哈拉的沙漠那边有很多的这个原住民住在那边。那不管中东，不管是北非其实都是很多的那个沙漠型的那个气候然后沙漠是怎么呢？就是很少下雨。那主要2个影响到天气的一个很重要的因素，第一个就是太阳很热我住在那边我非常清楚每一个夏天都会有好几次这个温度会飙高到40几度的。我最高在那边曾经是48度那在北非暑假的时候7月跟8月是特别热的。他们这个上班的时间会改变，是从早上7点钟开始上班，上到12点就结束了。下午所有的学校、所有的公家机关、所有的商店都关门
为太热了，哦，只有这2个月，哦，然后呢，我们住在那边的人啊，中午的时候都不会出去，门窗我们不要说这个很热，把窗户打开，不行，这个热风一吹进来啊，更热啊，所以那个窗户都关起来了，啊，这个是太阳，那个热非常热啊。另外一个啊，就是那个沙尘暴。我昨天是从台北那边过来啊，我来到屏东，因为我们做一个场地勘察，因为我们这个今年的这个4月到7月，我们准备到那个雾台做那个有声圣经的录音。我等一下有一个短片哈，介绍那个有声圣经的录音啊，是威克里夫的事工之一啊。那我来的时候，我会发现，来到南部哈，我发现那个山啊，几乎是不怎么看到啊。虽然是没有下雨，但是看不到太阳啊，因为好像昨天这个空气污染的那个情况比较严重，今天比较好一点，是吧？好，那我住的地方其实是距离这个沙漠差不多是500-600公里，但是当那个有沙尘暴的时候呢，其实住到那么远还会有受到影响的。那个沙尘暴所带来的那个沙尘啊，是会把那个天空这个晴天虽然是晴天，但是你看不到太阳的啊。那我太太其实我们一起住在那边，我们家里有小孩，我太太每一天都要擦地板，啊，因为你那个窗户打开，那个尘粉，它不是沙粒，它是尘粉，都会铺在地面上，啊，所以那个太阳还有尘粉，啊，吹起来的那个是我们会碰到的2个大的问题。2000年前，耶稣跟他的门徒跟那里的百姓，同样是碰到同样的问题，啊，所以你看到，对不起，关掉。你看到当地的原住民啊，他们的穿着都是非常特殊的啊。他除了他的外袍以外，他们一定会有一个裹头巾，有一定的裹头巾。裹头巾有2个作用，当太阳热的时候，它可以挡太阳。如果那个沙尘暴发生的时候，它可以把他的脸蒙住，啊，这个沙尘不会吸到那个身体里面，啊，那个沙尘暴来的时候啊，其实我们的照相机电脑都放在塑胶袋里面，沉进去的话，你就坏掉了，啊。那他们大概就是这个有一次我有一次是去拜访当地的原住民然后他就跟我示范他怎么去包这个头巾，就这样啊。那2000年前这个是《耶稣传》里面的句教就是我们知道耶稣有3年半的时间，他是走遍各城各乡去传道医病赶鬼，所以他不像我现在这样子坐在冷气房那边对着电脑工作他常常跑外面的然后外面在这个每一天白天的时候这个就是外面行走。然后巡回到不同的地方，晚上的时候有可能就住在不同这个信徒的家这个接待他们那这个照片唯一不太对的地方是2个。第一，耶稣可能不是长得那么英俊耶稣有可能他的皮肤是很黑的，他不太像他这样那么英俊这个白白的脸不会的因为他常常晒太阳。你看看我们在外面工作的那些这个本地的工人，这个耶稣的脸大概像他们这样子第二呢，耶稣的头发绝对不是飘逸在空中的他一定是包着头巾，一定是然后呢，晚上他住在不同的地方他住的地方也不可能像我们今天的旅馆每个人一个房间，不会的，可能是一个很大的地方，大家睡在一起。然后你进到房子里面，这个头巾就没有必要了，就可能放下来在旁边睡觉的时候，或是休息的时候，衣服也放下来了。那这些的门徒可能就是睡在一起，跟耶稣睡在一起。有一个门徒，他常常睡在耶稣的旁边，知道是谁吗？约翰。
约翰，他在最后晚餐的时候，坐在耶稣的旁边，靠近他的胸膛。这约翰是最贴近耶稣的人。他每一天3年半的时间，他都睡在耶稣的旁边。耶稣的作息，他非常仔细的观察。耶稣有一个习惯，他的裹头巾还有他的衣服是分开放。然后呢，耶稣的裹头巾呢，他不太像其他的人折起来，他是卷起来，有一种很特别的方式卷起来，其他的人都没有注意到，只有约翰。约翰他注意到，耶稣每一天晚上都有一个习惯，把他的裹头巾卷起来，很特别的方式卷起来，就是因为他观察得非常准确。他进到这个坟墓里面，他看到那个裹头巾，它是卷起来的，他就知道这个不是别人，一定是耶稣。耶稣复活了，然后他把这个裹头巾卷起来。彼得没有注意到，平常耶稣是怎么样把这个裹头巾卷起来，但是约翰他知道，因为他就是3年半，他就是睡在耶稣的旁边，很仔细的观察，啊。那还有一件事啊，就是刚我们练的另外一处的经文，当耶稣复活，然后这些的门徒又回到加利利打鱼了，然后耶稣向他们显现。那个早上其实光线不是那么好，啊，他们也看到，有人站在那边是，但是呢，他们不知道是谁。第一个发现他是耶稣的人，就是约翰，因为他很仔细，他观察，他知道这个就不是其他人，一定就是耶稣啊，所以他第一个人发现啊。他发现的原因，因为他是最贴近主的人。好，今天我想我的分享到这里。那接下来有一个短片，介绍一下就是威克里夫这个其中一个在台湾的工作就是我们会做这个有声圣经的录音这个录音是针对这个台湾的原住民那我们2019年的时候已经做了这个达悟语然后做了2020年的时候做了这个阿美语，2021年我们做了州语，然后今年4月到7月我们会准备做那个卢凯语那今天我跟我的同工昨天晚上我们就去到那个雾台就做那边做那个场地的勘察。那今天他们会在这个卢凯的雾台这个参加那个主日崇拜，然后我们礼拜1的时候就会跟那个卢凯的牧师一起来开会，看看怎么安排4月份到7月份的那个有声圣经的录音的工作。那这部的短片呢，就是这个在2021年的时候做州语的那个录音的过程这个想要介绍给大家。好，请放那个投影片。邹族居住在台湾中部中高海拔的阿里山山区，人口约有6700人。族人选择了乐野部落，要在乐野共同完成一件重要的事情。他们打算将邹语圣经用戏剧化的方式录制下来。首先要就地取材，锯竹子，搭建录音棚。棉被和床垫是不错的隔音材料。另一方面，要架设录音装备，测试电脑。忙了一整天，录音棚终于架设完成了。最后是试音，一切都预备好了。
或是办公地都有飞行的学制做。每天的录音工作以祷告开始。我们真的要谢谢你在这么多的时间帮助我们。不同的配音员扮演圣经中不同的角色。Aiti, okonomoa tu'nu tohamo, tesi tonvi e kuisitayata tiskova. O ai moe no tohivi ho te o wanana o yon dai mo toa mo u. Ho yowe no koto hamo su, te kon a pasui emo maita tifatu ho poa muezuhu bang. 每次录音都有2位监听员在旁监听，看来他有点紧张。错了一个音。念错了就要重录。也可以这样，因为前面有一个问号。撒旦，什么事物？Eosko tak to hungva, o asa to hungu to hamo. Os o tuai ti o noe o cha. Walamos ayon tan amitus moevove o Yesu. 另一方面，有声圣经图徽征稿活动也同步进行。经过4个月录音、监听、重录、修订，今天终于完成最后一句的录制。大家的努力终于有了成果。那愿这个有声圣经让大家可以回归到用听的，来接受上帝的话。传承语族语言，宣扬福音大能。好，谢谢，那就把时间交给诗慧。我们谢谢冯嘉熙传教士来为我们证道，也为我们带来了，让我们看到呢，有一群人呢，他们用行动来宣扬福音，也让我们不只是成为就近主的人，也让我们有行动来传讲福音，让更多的人能够得到上帝的爱。我们谢谢冯宣教士，谢谢您。然后我们现在来回应奉献礼。现在请会众站立，让我们用回应诗歌来赞美回应神对我们的爱。
也让我们预备心，恭敬地以金钱奉献来表达对上帝的感恩。请视线的同工到台前来。若是第一次来的新朋友还不了解，或是您还不了解奉献的意义，请待会也安静地坐在座位上，让奉献袋经过你的旁边。我们先来做奉献祷告。神啊，我们衷心地感谢你，因为我们所拥有的一切都是从你而来，都全赖你的恩典所赐。故此，你配受赞美和感谢。现在我们愿意以金钱奉献作为祭物献给你，这一切本来就是属于你的，我们甘心乐意地献上，愿你悦纳。也求你同时又赐下恩典给我们的教会，有聪明智慧的去应用在你的事工上，让我们的教会被造就，福音得以兴旺。主啊，我们实在需要你的赐福，多谢你垂听我们诚心的感谢和祈求。祷告乃是奉靠主耶稣基督之名求，阿们。请会众一同站立。请坐。现在我们来问安差遣礼哦。我们介绍一下，今天有个新的朋友陈美妹。陈美妹，我们欢迎你，一次欢迎，永远欢迎，欢迎你常常来我们教会，谢谢。那我们一起来唱歌。为了大家的健康，我们先在座位上呢唱，我们成为一家人，先唱一遍，唱完一遍之后呢，大家再起来彼此问安。那因为疫情期间呢，虽然已经过了，但是为了大家的健康呢，大家还是拱手不握手。那我们一起来唱，我们成为一家人。我
让我们坐下。让我们一起来关心教会的事工及肢体的消息。我们欢迎今天在实体及线上聚会的新朋友们，愿上帝赐福于你们。我也非常感谢呢，嘉西宣教士呢到本堂来，国语还有台语堂的分享这个信息。愿神赐福洪嘉西宣教士的家庭及他的侍奉都非常的蒙恩。我们教会今天的成人主日学呢暂停一次，今天呢暂停一次。那3月5号，欢迎弟兄姐妹们踊跃的参与。下周主日为3月份的第1个主日。那本教会的台语堂呢，还是维持在第1周会派发圣餐，但是国语堂我们为了配合总会70周年的纪念礼拜，所以会在第2周3月12号才派发圣餐。可是，在我们第1周的主日后呢，还是有小组长的会议，所以请小组长们要预备心，留步参加。那3月份的执事会呢，将会在3月12号那天之后才召开，也请相关的执事同工呢，预备心，留步参加。教会节期已经进入了大灾节期，由认罪悔改代表大灾期的开始。我们请各位弟兄姐妹们预备心，透过这40天的大灾期，与基督旷野同受苦。若你的身体许可的话呢，邀请您呢1天1餐禁食，并且将你禁食所存的钱餐费作为教会仁爱奉献使用。我们为了体现救灾的爱心呢，教会用爱心基金会教会的爱心基金委员会呢，已经奉献爱心专款10万块呢，给台湾世界展望会来专款专用。也邀请弟兄姐妹们为了爱心专款来奉献。我们也期待能够将教会的爱心专款在社会关怀上能够有更好的作用、更好的使用。那教会呢要开始开红本门徒的课程了。上课的时间为期9个月的时间，在每周3的晚上7点到9点。如果你曾经上过新旧约中览的基辅课程，欢迎你来报名参加。如果你曾经呢也上过红本门徒的课程呢，也欢迎你重新来温习。我们3月26号报名截止日，4月份的4月19号开始正式的上课。2月份呢，因为228的连假所以请各位弟兄姐妹们出入呢，愿上帝赐福给你们平安。那教会呢办公室也会在明天27还有后天28休息2天。所以呢，弟兄姐妹们，你们如果有紧急的事情要联络的话，你们就可以打电话给牧师，牧师的手机那我们总会70周年呢，将会在3月12号上午举办10点钟的时候举行全国直播的周年纪念礼拜。请弟兄姐妹们为卫理公会呢，它设教70周年来关心，并且为了各项福音事工的推广来祷告。那教会周四的祷告会，我们每个礼拜4的祷告会呢，以主日的台语、国语崇拜都会用实体及线上来直播并行。若是您有身体不太舒服的，我们就尽量请您用线上来崇拜。那弟兄姐妹们呢，您也可以做实体的奉献就像今天做实体的奉献。那您的奉献也可以用转账奉献。可是您如果用转账奉献呢，请您呢告诉办公室汇款之后的5个号码，一律会计来作业那你也可以用信用卡奉献或交给办公室，在奉献上面有这几个方式。那卫理神学院延伸班的摩西五经课程已经开课喽。那我们也为报名神学延伸课程的这些兄弟姐妹们及证书班的学生们的学习顺利来祷告。
肢体的消息。这段时间呢，请弟兄姐妹如果外出的时候，要多注意自己自身的防护哦，为确诊家庭及弟兄姐妹们身体的治疗及恢复来做祷告。我们也为身体不太舒服的周雄弟兄的身体复原，还有燕舞的妈妈雅文姐妹、英兰的脊椎，还有艾琳姐妹术后的恢复，淑英的妈妈丸子姐妹，还有孙师母的妈妈孙妈妈，还有刘世文弟兄的听力，还有除非他心外佣的一个适应哦，还有孟庆兰姐妹她的呼吸能够顺畅，许晨每年的姐妹的脑部术后能够迅速的恢复，能够赶快恢复。杨梅琴姐妹的眼睛手术后的复原能够顺利哦，还有翠凤女儿家芳孩子的身体的复原，还有萧平的妈妈素颜姐妹的坐骨神经疼痛，及段丽母亲秀雪姐妹她的心导管手术的复原，还有郭敏玲姐妹身体的检查能够顺利哦。还有南宫卫礼堂的志杰长老的安养，及秀妹的妈妈李燕姐妹住院的休养祷告，也为叶清辉弟兄他的母亲的身体的复原休养来祷告，也为季庆姐妹出国探亲她的平安祷告，也为传财弟兄他的朋友和安院佑圣肿瘤祷告。那我们也一起为我们教会所有的长者们，他们的身心灵的健康来代祷。那今天呢，我们的主日信息呢有2个分享啊，那大家就在周报上面，大家回去可以多多的思维，为什么约翰看得到啊？那本周的研经释义的读经课程也在上面，那希望你们能够参考下面的时间来阅读哦，安排时间来阅读。让上帝的话语成为我们脚前的灯，路上的光，帮助我们一生一世都在上帝的道上哦。那牧师还有补充吗？弟兄姐妹，牧师这边做一些的简短的补充跟介绍哈。我们嘉熙宣教士跟我认识已经10几年的时间啊，那我们是很好的朋友。不管我以前在布道所，在这个开拓的时候，还有到任何的地方只要我邀请他，他都会来到教会里面来做分享跟讲道。那教会对于宣教工作，其实我们常常是很陌生的，但是事实上，教会如果没有宣教工作，教会就没有活力了包括我们在社区里面，我们跟人的接触，我们去传福音，这些都是在宣教工作的里面。但是传福音发单张不是等于宣教工作这个要先让大家知道。宣教工作有很多种，包括像今天我们的嘉熙宣教士提到的他们的圣经的翻译，或者是一些的对语言上面的这些录音这些都是这个宣教的工作。那当然还有去植堂建立教会，这些都是。那但是我们希望弟兄姐妹能够知道说，教会如果缺乏宣教行动，其实教会就失去动力了。教会是为了宣教存在的所以请弟兄姐妹也能够多关心在教会的事工上面，除了我们团契彼此团契，我们还有一些工作是要做的。我们要把好消息去介绍给人。那当然国外我们出不去，所以我们需要这些宣教士帮我们。那我们需要为他们来关心跟祷告所以这个维克里夫这个圣经翻译会，他们有这个些资料在楼下的地方我们可以去参阅。如果各位有机会在我们的招待桌那边都有这些的资料，大家可以去参阅。那期待我们即使不能够出国，我们也能够为他们关心祷告那我记得以前在去韩国的教会去观摩的时候，韩国教会是他们很重视宣教工作的。我曾经看过他们在一面墙上面把世界地图标在那里，然后放灯在上面，有灯的地方就表示有宣教士在那个地方。所以当他们祷告的时候，他们可以为有亮灯的地方祷告，但是也为没有亮灯的地方祷告，表示那里有宣教士是需要
在那里来服侍的。所以我们可以透过我们的实际上的行动，可以透过祷告，可以透过我们的关心，可以透过我们的奉献来为这些的机构或是为宣教的工作来奉献跟祷告关心。那如果弟兄姐妹有一些的感动，你愿意为机构奉献的，我们可以教会代收之后，我们会同一笔来捐出给这个需要的这些的宣教机构还有单位这是第一项。那然后再就是我们的3月份3月12号是我们卫理会的70周年的纪念70年前卫理会只有93个会友，在这个台北的地方第一次的聚会。从中国大陆撤退之后，我们的教会设立是在1953年的时候，所以到现在是70年的时间。所以期待弟兄姐妹能够一起来参与。70年后，也许我们还有很多不足的地方，但是我们可以为我们在这里设教70周年来献上祷告。其实我们欠了许多福音的债求上帝来帮助我们。还有很多人没有听到福音，所以像刚刚宣教士在这个原住民区里面，他们有做这些的原住民的工作，那我们也可以去关心这些在少数民族当中的一些需要。但是不止少数民族，台湾还有很多人还没有听到福音大概还有95%还没有得救，所以我们还要为这样的事情来努力。所以期待弟兄姐妹70周年，让我们成为一个新的开始。那70周年的礼拜，我们很简单，就是我们会在这里一起跟台北卫理堂一起做礼拜，他们会在那个地方总会在那里有一些的礼拜的程序，那我们会跟着礼拜程序。那我们也不用互动讲话，但是我们会在这边架设摄影机，然后来拍摄弟兄姐妹我们在这边做礼拜的一个行动，然后让台北这边也能够跟我们有连线但是我们不用讲话互动，因为我们只有看直播所以这个是一个很简单的直播礼拜，那让大家能够知道。那台语堂的话，是因为他们第一堂，所以他们的这个圣餐礼拜是没有影响的，所以圣餐礼拜是台语堂是第一周就进行圣餐礼拜，那我们华语堂是在第2周才进行圣餐礼拜所以这个让各位能够知道一下这样的情况。那另外一个部分就是我们的这个红本门徒的课程那很多人看到9个月就心里这个压力很大颇大那但是请弟兄姐妹不用担心因为这是给我们自己培养一个灵修的习惯。那我讲一下我们家太太的见证她上完门徒之后，她固定在这个门徒之后，因为每天都有课程都有作业，但是在门徒之后，她还是继续每天有写作业，写这个灵修的笔记。她说她已经培养出习惯所以如果我们希望能够训练自己能够有灵修习惯的话让我们可以透过彼此的激励，能够在门徒课程当中可以彼此的造就跟帮助那最后一项就是因应这个国家已经开放的这个室内的口罩令所以当然如果觉得不安全，还是请你戴着口罩那最好我们为了彼此的安全，我们能够有一些的自律。那假设如果你说这个口罩令已经解除，我也是合法的，那我们也可以开放，就是你可以不需要戴口罩，但是请记得一定你要身体状况好你才能够做这样的事情，因为我们还是要保护我们的身边的弟兄姐妹所以3月份开始，我们就会在室内可以稍微解禁。那但是还是一样，请各位弟兄姐妹谨记着那个开放的原则。如果身体状况不好的，我们还是请你要带着。那即使你身体状况好，你说我愿意为了弟兄姐妹的缘故，我还是要带着。那我们也要接纳跟欢迎因为这是彼此保护、彼此尊重，所以这是为我们的弟兄姐妹的一个益处那因为虽然政府解禁，但是我们不是强迫的要求，或是也没有说就是开放到不行，也不是。我们谨记着以爱人的原则。如果你感觉到你需要去对别人要有一些防护，那么你自己也可以有一些防护的话，我们还是建议你口罩可以戴着。但是如果说我已经解禁了 ，OK， 那你也可以所以我们在3月份以后教会会做一些的这个部分的一个调整这些。然后我们也期待弟兄姐妹也为我们开放之后，我们能够继续的关心我们的福音工作，期待我们的福音工作不是只有在会内，
也让我们能够在围墙外能够去关心在围墙外的这些的弟兄姐妹啊，愿上帝帮助我们。以上，谢谢。会众请站立。3-1颂。普天之下，万国万民，齐声赞美父子圣灵，三位一体，同荣同尊。万有之源，万福之本。阿门。请牧师为我们祝福祷告。弟兄姐妹，我们一起来领受上帝的祝福。慈悲怜悯的天父，愿你恩待我们，坚固我们的信心，靠你而得的喜乐是我们的力量。恩待我们弟兄姐妹，我们的工作、家庭、生活一切蒙恩，让我们能够成为本地的宣教士，在我们的家庭当中、社区里面，在我们所接触的人当中，来宣扬主的圣名。愿我主耶稣基督的恩惠、天父上帝的慈爱、圣灵的感动与交通，常与我们众人同在，从今时直到永永远远。阿门。阿门颂。阿门，阿门，阿门。请坐。殿页。在殿页中，请为今天的肢体消息和教会的事工来代祷。在病痛中忧伤的弟兄姐妹们，也欢迎您来电，牧师会为你们祷告。